了，你这样出走了，我被打寒了。你要去哪里？你每天抽抽抽抽抽，现在你的炒菜永远不够多是吗？现在我每次都是这样的哦。我被打寒了，我要回我的娘家了。对，走先。你懂我妈妈家的空气很清新吗？就算炒了一个菜，放了一个屁，它都没有味道。突然间你安装了一个负离子空气净化器，你懂没有？这样你要我怎么样？你还不要快点去买一台回来整什么 ？OK， 马上带你去买。这样子还差不多，等你自己等很久了，你懂吗？